因为我们那天是很早就起来拍了，好像早上八九点就起来拍，就是为了怕旅客太多，所以才有这个，就是这几张而已，就是这个景点，很漂亮哎，好幸运哦。对，然后就拍一拍，他突然就给我下跪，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哎，你等一下，你跪了裤子会脏哦，因为地板是湿。那时候应该不管那个了吧？好理性，好解哦。因为我整个就是脑子空掉，我连他跟我讲什么，我到现在我还不记得。你人生精心策划这一切，对。然后你这么无感，然后又还在那边跟我说，被泼冷水的感觉，这很糟。而且我还跟他讲说，你干嘛求？不都已经结了，还要求什么？好解哦，太解了。我现在就在查资料，因为我今年年中很想去非洲看，要打很多针。对啊。然后，但是我是真的好想去，因为我有去过，朋友都说很震撼，而且是人生必去。而且我是旅游，是一个就是我想去的地方，我就会想要立刻达成。所以我有去过冰岛，也去过芬兰跟那个圣诞老公公，瑞典拍照，然后去过法国，然后英国，然后都是美好的回忆。都是，然后还有埃及，我觉得都是很美好的回忆。但是旅途中还是有一些，就是我觉得有一点恐怖的过程，就是这此时此刻，然后我们收到了那个火山警报通知，火山离我们大概就是他说五分钟的车程，所以他要爆炸了吗？对，他要爆炸了，然后所以我们当下收到通知，所以我们那一天的房间他就是问我们自己想不想住，他没有住不退钱，因为还没有爆，爆了才能退钱，所以我们那时候听到的时候就觉得，所以就是也不见得会爆而已。他不见得会爆，可是当天已经就是那边的新闻是写已经地震700多次了，还是已经在飘那些火山灰了，而且他的晚上已经开始封管了，就是不让外人进来，哦，只出不进了，对对，只出不进，他就是然后在旁边，然后那个导游还指着那个火山，然后就说那个火山就在那边，然后我的老公说走了啦，我老公说绝对生气，快点走，我怎么没到当飞机回台湾呢？说我想要拍一下火山爆炸的状况，火山灰的样子，我觉得那时候很恐怖，因为其实我们到了第一天，就是这是已经我们要回程了，就我们到了第一天是他那个建制隔天就是睡觉第一晚上，他起床的时候就说，我昨天晚上梦到我们被火山炸死，这样。好可怕！那时候想说，绝命终结站。所以那时候是火山要爆的时候，其实我真的觉得我要死在那边了。然后我还拍了就是照片，然后还打好就是文字给我妈，就是因为我真的觉得我可能会死。你们就赶快撤离就好了。对啊。但是我们当下要撤离的时候，就是他那个导游有说不确定我们在撤离的时候会不会爆炸，但是反正就是快跑就对了，因为它一爆炸就会很快速的把你淹没。对，所以我们那一个晚上3万到5万的，3万多的房间，然后加这个是没有办法退钱的。他因为他说没有爆，所以你们也没有，你们也没有撤离。我们有撤离，我们后来撤，我们那因为他说他有做梦梦到，我就会觉得他是在梦预知梦。先知啊！我就很怕死掉，但我回台湾的时候，真的冰岛火山爆发了，那一座山也爆，那就是那一座。可是那饭店有怎么样吗？那个饭店后来没事，他延到别的，就是他们的那些电厂什么的，他现在整个小村是人都回不去了，就是那一区这么严重，对，他是真的火山，所以有人伤亡哦，好像都被撤离了，因为他其实他的发现到侦测到撤离这段时间其实蛮久，拖了蛮久才火山爆发，可是真的是一个非常大的火山爆发。旅行我真的有遇到一些，就是我觉得我的每一个回忆都很美好，可是还是会有一些事情，可是就会觉得说啊，旅行那发生了就算了，就像我们去埃及的时候，然后我们遇到沙尘暴，然后遇到沙尘暴飞机 delay 了6-7个小时，然后我们到饭店的时候发现那个饭店的那个水流出来跟尿尿一样小柱，就是洗澡水，然后垃圾桶是有被丢过的，毛巾很臭而且有被用过。你要讲窗户哦，我跟你讲，我们是住那个埃及金字塔大饭店，就是号称标榜那个窗外看出去就是金字塔，一整座金字塔。哦，我的很恐怖，我的打开整个水泥墙一整面这样，怎么可能啊？真的有照片？就这里？这什么呀？这个是窗户，这太近了吧？你这这是金字塔吗？这是碰得到吗？不是，这是对面的墙。这是墙，它的另外一面才是金字塔的某一部分。可是我们是金，它不是金字塔很远，然后还有什么吗？就是所以看不到吗？探头也看不到吗？对，隔壁饭店的防火墙。我们是后来翻饭店，你一定要跟他遮
举啊。我那时候隔天我们大家都很觉得很爆炸，而且菲比他们甚至是睡到有住过的，已经睡过一晚的，没有整理吗？没有，完全没有整理，就是这样啊，完全没有整理，他们的被子什么是用过的，然后可是因为我们就是遇到那个沙尘暴，所以我们 check in 时间很晚，然后那时候柜台是没有人，都下班了，所以他没有办法当下帮我们处理，要明天帮我们处理。那贵吗？这个房间？不便宜，因为它的行程都标榜都是几个万，而且它的我们的行程表收到的真的是那种太阳洒下来，然后埃及大饭不是那个豪华旅程，对。然后我一看到这个，我原本想说。天哪，这很值得生气。你知道，因为我老公一定当场发飙。因为我整趟旅行都很，就是我是一个很随便，遇到什么事情就看到你一墙孽哦，就算了。我一开始都随便，可是哇，我看到这个我真的爆掉哎，不能忍嘞。对，这什么啦？这个一个晚上几万块，这不可以吧？这你在三重随便找间房间，想不到常坐牢。但是后来啊，我就跟他想说，我们转念想想，虽然我们住到这样的饭店，但是我们可以靠这张照片，大概上了三四个通告，有把钱赚回来。这是我第一个，我已经讲过很多次了，没有，这是我第一个。然后我真的找到机会讲了，因为这个我真的。这太过分了啦！可是比如说刚刚这时是你们已经在旅途中才发生的，才当到现场才知道说啊，出包啊，或是看起来遇到泥墙的 view。对，我上个月还上上个月我去那个海岛，就去海岛去宿雾，宿雾，然后去那边就是一切 view 什么都非常美好，然后都又很快乐，然后就觉得我已经充饱电回来了，我要开始好好努力的工作。然后呢，我某一天去练舞的时候，我那些同事看到我，他说。你怎么印堂发黑啊？然后我就想说晒黑吧，印堂发黑不可能啊，我明明在那边就是美白什么都有做好，防晒也都有擦好。然后他就说没有，你就是印堂发黑，而且看起来就是黄黄脏脏的。哎呦，就是我是那种一旦晒伤，我如果脱完皮之后我就没事，对。可是我如果没有晒伤，就是卡在那边，卡在那边，要前不前，要后不后的，就是很黄。这谁？对，这谁？哎，真的印堂是黑的。所以我回来之后，我就想说怎么办？我印堂发黑应该怎么办？不可能去庙里面啊，应该是要找一些真的有效的方式，然后科学的啦。对，科学的。可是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有这个有这种经验，就是你讲什么。然后你手机就会突然跳出那个，会啊会，手机会偷听讲话，手机听偷听我讲话。我某一天晚上洗完澡，然后我在滑手机的时候，突然跳出一个，就是我大学时期就还蛮喜欢的一个牌子。然后想说，哎，怎么会突然跳出这个牌子？我点进去他们官网看，他们有新出一个美白精华，而且他们是一个由皮肤科医生创立的亚洲顶级科研的保养品牌。哎呦，然后我就想说，哎，我对这个牌子的好感度非常好。我就立刻下单，然后效果很好吗？效果非常的好，我今天有带来给你们展示，就是这个超维 C 精华液，我大概使用3周吧，我就觉得有很明显的感受，因为我觉得我皮肤已经算是蛮白，你很白，对，我是算是蛮白的，我发现我的白居然它还可以再升级，就是很像有人。装了那种灯在你的皮肤里面，然后在你的皮肤里面打光一样，就是你这样子角度这样子转的话，你就觉得很像钻石的光泽，这样会有那种浸透那样的感觉。而且女生生理期来前不是会长痘痘吗？然后走了之后就是那种痘疤、小斑点、浅层，对，我觉得都还蛮有感觉。所以3周之后就变得更白，然后皮肤还很保，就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一个词，就是透明感。就是人家说皮肤白，可是你还要有那种透清透出来亮的，对，清透的感觉。而且你们看一下我用完第7天的照片，额头怎么发光啦、啊？就是印堂不黑了、啊，而且还是亮亮的，真的有灯从里面照出来，光明灯在这里。你脸颊也很亮哎，因为我要讲一个重点是，我是那个酒糟肌，对，真的，他有一阵子烂得很严重，那用东西要很小心。可以用的美白精华超少，因为市面上所有几乎很多美白精华，它都有加一点酸在里面，就是要强制剥脱你的角质，所以我很多美白精华擦上去。超刺痛，像那种地狱烈火在我脸上，我散开蔓延开，可是太刺激，擦这个就不会，而且它的超维 C 是他们家的独门配方。什么是超维 C 啊？就是外面很多标榜维他命 C 的精华，它只有一种，可是它这个里面有3种就是3种维他命 C， 有那个乙基 C 啊，还有维脂 C， 还有一种叫做长效 C， 就是3种维他命 C 加起来。
然后他们可以各个击破你黑色素很容易生成那种关键点，而且它里面还有多种高浓度的美白植萃成分，它里面还有添加 B3，就是可以舒缓，然后让你减少泛红啊什么的，而且现在它还有添加一个是角质代谢因子，就是除了帮你美白之外，角质代谢因子可以帮助你的肌肤可以更加的浸透与嫩亮，所以摸起来会更很，就是很滑嫩，对了。对，很滑嫩，就是你可以摸摸看，很像是圣人哦。对，你整个人是透亮，皮肤很亮哎，就滑滑的，滑滑亮亮的。你真的比之前上一次看到你在更白哎。对，因为上一次发亮，是亮的白。可是啊，有一些美白产品呢，它除了会那个，就是你说会黄黄之外，对，还会很黏腻。哦，对对，那种的，这个不会，它这个白天晚上都可以擦，因为它是那种水感精华的质地，它是完全透明的，而且它里面还有一个技术很厉害，就是微脂囊包裹技术。那是什么？因为维他命 C 不是很容易氧化嘛，它除了把包装做成了双层的真空瓶设计，然后还有这个微脂囊技术，就是它可以防止阳光跟空气把维他命 C 氧化，所以它可以很好的在你的脸上可以很长效的作用，然后渗透到肌肤底层，就不会有那种产生说我擦上去然后到了下午我脸就变黄的这种东西，然后白天晚上都可以擦，而且不黏就很好上妆。对，而且现在孕妇也可以用，孕妇可以用，因为它里面不含酸类的成分，对，好棒，孕妇也可以用，马上就这样子，马上擦一擦，它立马就吸收了。哇！而且现在夏天真的很透亮，真的。夏天快到了，我开始比较不能够接受那种很黏的保养。夏天要清爽，不行。而且夏天快到了，一定要在夏天前赶快把皮肤养白，把它养回来。我平常除了用这个之外，我还会用这个。这个是超维 C 的淡斑精华，它是更针对加强性的。就比如说我这边有个很大很大的斑，或是一个很大很大的痘，消得掉吗？你就是把先擦完它打底完之后呢，你就把它挤在那个你的想要解决的问题上面。我觉得一次可以挤多一点，厚敷吗？有一点点微厚敷的感觉，这样子涂上，因为它完全不黏。而且你擦上去之后，你隔天睡醒，它全部都已经吸收了，完全不会黏。真的，然后就慢慢淡化，慢慢淡化，慢慢淡化。我觉得至少要3周以上，你才会慢慢有感觉。毕竟它不是打雷射，对。你现在整个人亮到爆啊！而且你刚我跟你们讲话的时候，它已经全部都吸收进去，就是完全很亮，而且脸完全没有什么刺痒，那些什么都没有，完全没有。我觉得这是很重要，因为我也是酒糟，我只是擦美白的东西，我脸就会整个涨红，然后很痛。没错，就很像晒伤那种感觉。对，所以我觉得这好不赞。其实早上擦，早上擦也可以，晚上也可以。而且现在不是很流行什么早 C 晚 A 吗？早上擦维他命 C， 然后晚上擦那个 A 酸 A 醇。晚上的 A 酸 A 醇已经很刺激了，所以你早上就不要再擦更刺激的维他命 C，你就擦这个。所以我就是蛮推荐这个，太棒了。Apple， 你没有想说在国外被求婚的感觉吗？哦，我跟你讲，求婚是在国外吗？没有，因为其实我们早就已经登记了，对啊，所以我就没有想过说会有求婚这件事情。然后像这一次我们跨年，我们去那个米兰跟巴黎嘛，其实也是因为我老公他的生日是1月4号，等于跨年完以后就可以过他生日，所以他就想说那就带我去这个欧洲行这样子。然后我就想说哦，那就是过跨年跟过生日很正常嘛，对，所以我其实根本没有想到说会有求婚这件事，而且因为都已经登记了。你就觉得说就这样子了，都登记了还求什么？而且还怀孕了。对啊，不是已经嫁了，孩子都在肚子里了这样。然后他那时候我们去到，我们是先米兰嘛，然后后面飞巴黎的时候，他就有跟我讲说，哎，他巴黎有安排其中一天，就是他有请了当地的法国的摄影师帮我们拍照。我说哈，干嘛还要请摄影师？是要拍什么？他说就是要拍巴黎铁塔那种浪漫的感觉啊。然后我就想说啊，不是我们自己拿那个手机，那个手机自拍一下，这样子配一下就好了。他就说他不要，他都来到那，他就是要拍那种大景的，漂亮的，当大片在拍。对对对，他很喜欢这样。他才是女明星，他是女明星，蛮好看的，很漂亮。我跟你讲，而且没有旅客哎，没有旅客。我跟你讲，旅客不是问题，因为我们那天是很早就起来拍了，好像早上8、9点就起来拍，就是为了怕旅客太多，所以才有这个，就是这几张而已，就这个景点。好幸运
啊。对，然后就拍一拍，他突然就给我下跪，然后就拿他突然下跪吗？他突然下跪，我傻眼啊，我傻眼，我还跟他讲说，哇，起鸡皮疙瘩，好浪漫，你有没有哭啊？我哭不出来，而且我当下，等一下，我想哭，要是我一定大哭特哭了。我当下没哭，而且我当下是脑子一片空白，然后因为地板还是湿的，他就在那边拿那个盒子要给我下跪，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哎，你等一下，你跪了裤子会脏哦，因为地板是湿的。那时候应该不管那个了吧？好理性哦，因为我整个就是脑子空掉，我连他跟我讲什么，我到现在我还不记得。然后后面那个法国行回程的飞机的时候，我就突然想说，哎，他到底说了些什么？我老公坐我旁边，我跟他讲说，哎，你有问我要不要嫁给你吗？嗯，他说有啊。他说他说的那个英文就是啪啪讲了一段，然后他就讲那个什么 Will you marry me？ 对，但因为我英文超烂，我就跟他讲说，你怎么会跟我讲英文？我当下脑子都空了，我一定听不懂啊，因为我完全不记得你有讲这句话。然后他超生气。他很容易生气，因为男生精心策划这一切，然后你这么无感，然后又还在那边跟我说被泼冷水的感觉，这很糟。而且我还跟他讲说，你干嘛求？不都已经结了，还要求什么？好解啊！太邪了！你老公回来有说什么吗？他有生气吗？没有，我老公就觉得我太天了，然后他就想说啊，他都讲了一大段，结果我听不懂。然后再加上我们那时候去巴黎的时候，也是碰到很多人的问题，就是人很不友善，种种因素。对，种种因素以后求完婚以后，他就说他一辈子不会再去巴黎，他心里都是不好的回忆，真的，他也怕我。对啊，他一定觉得说求婚你会泪流满面，然后就很感动，而且他一定是先规划好求婚，所以他才找摄影师，然后才安排这些旅程。我还记得我拍照的当下，我还跟他说怎么办，我哭不出来。这种话放心里就好，你干嘛讲出来啊？这样真的很值得生气。对不起啦，老公，但是真的很浪漫啦，那些照片没有发自内心。好了，真的很浪漫。你这一句，你们是不是光看那张照片都已经蛮想哭了？很感动，讲都快哭了。谢谢你们啦，我本人。真的当下没感觉，不是空掉吓傻。你后来回到台湾再仔细想，你有没有哭？哦，有有，我在飞机上的时候，他跟我说他有讲那个英文 Would you marry me 嘛，然后我才发现哦，我好不应该哦。后面我看着窗外的风景，我觉得。就是我好像浪费他的好意，我就看着窗外我才哭。这已经不是感动的哭哎，是内疚，内疚的哭不是感动。有感动，然后他在旁边睡死这样。好了，不过恭喜你，谢谢，希望你现在才顺利哦、喔。好，谢谢大家。什么都聊，什么都不奇怪。哇，这句话好老派。嗯，快来订阅小姐不息地，记得分享、按赞，还有开启小铃铛哦。小铃铛是我要讲，开启小铃铛哦。